去年这个00608它表现得非常好，那当然是因为台股去年持续的上涨。另外是很多投资人都跑去在0050跟00608他选择了00608，因为它的费用率相对来的比较低。不过今年出现2个状况，即将会反转。其实中租这一档呢，实在是害我被骂得非常惨。很多悲观的投资人是看到说，哇，中租的股价从200多块跌到100多块，股价腰斩，是非常的悲观。那对于我来说呢，我认为中租对我来说只有一句话，叫做买太少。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股民想知道》，我是志杰。那第一次来到这个频道，非常开心。今天的节目组也非常热情，准备了小礼物给大家，就是热腾腾的股海老牛老师刚出版的新书哦。这一次有准备3本，那请大家要把节目看到最后，才不会错过抽奖的方式哦。那回到今天的主题，我们想要聊什么呢？我们今天要聊的是，很多人都很喜欢投资 ETF 嘛。ETF 吸引了许多的资金，很多的热潮。只不过呢，在去年的下半年开始，有很多的高股息 ETF 都吹起了降息风，就连大家非常喜欢的这档00878，竟然也宣布要下调配息了。那怎么办？未来会一路向南吗？在2025年又有哪些强势股值得长抱的好标的呢？现在就马上要来欢迎的是财经达人股海老牛老师。志杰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老牛。老师好，非常开心跟你见面。你平常是不是也是蛮热心公益的，经常在报警？不是，我说的报警是报警好的股票、好的公司。对，有好的东西我们就要报警，好情人要报警，好股票也要报警。那你想要告诉大家这种2025年强势报警股，这个里面到底有什么样重要的资讯给大家呢？好，因为我们知道说2025年是一个变数非常大的一年因为你知道说川普又上来了，许多投资人都担心说川普2.0，会不会又出现这些中美贸易战，或者是我们最近又看到的这些关税的一个贸易战的情况，甚至说它对于这个经济政策的一个方向会不会有所改变导致于让这个世界上的政治跟经济都来了一场大乱。所以呢我为了要安抚这些投资人的心嘛，所以第一个我在书里面就会跟大家分享说2025年的投资趋势该怎么看。那当然我也提供了20档报警股给投资人做参考。另外呢，因为我们刚有提到说 ETF 成为各位投资人的心头肉嘛，所以我在书里面也跟大家分享5档 ETF 的一个看法跟见解。那最后呢，有关一些小资族或者是投资新手，他们最想要问的一些投资问题包括说台积电跟0050到底该怎么选，或者是说营建股在去年因为新青安的关系一路往上走，可是在去年下半年又碰上了这个金管会把它抽银根的关系所以它这个营建股开始面临了一波修正的走势，到底这样子的股票还可不可以买？所以我在书里面帮投资人回答了这些他们最想要了解的一些问题。我觉得很有趣因为像您的这个笔名是股海老牛嘛，那其实牛的特性就是比较择善固执，然后比较愿意坚持，那跟你的投资哲学好像也蛮像的，报警处理。你比较不是那种短进短出去追踪一些热门标的，那可能白忙一场。你比较喜欢的方式是这种长期报警，这是为什么呢？我们可以知道说，你看到这几年的股市就是一年一年的往上涨。像我呢，我自己跟投资人分享的时候，我跟他们说，股票呢最便宜的时候是10年前的时候是最便宜的，再来呢就是第2便宜的时候就是现在所以你一定要把握现在的股票。那当你安安稳稳的报警的话呢，基本上你只要先给自己的一个标准，叫做你把一档好股票报警3年就好。基本上呢3年之后呢，你可以看到你的报酬率应该是直线的往上升，而且胜率会提高到100%。你如果买一档股票，当你第1年去买的时候，有可能胜率呢可能只有70%左右而已，但是你如果拉长时间到3年以上的话，
那这个胜率就会比较稳定一点。那其实除了这个之外，其实如果你选错股票，可能拉长时间是白忙一场，选对股票也很重要，对不对？这本书有没有谈到相关的话题？好，我自己的投资哲学叫做报景处理。报这个字呢，就是我们要来挑好的公司，会赚钱的公司，甚至是获利成长的公司。那景的部分呢，就是告诉投资人，你要买在好的价位、合理的价位，甚至是跳楼便宜的价位。那处呢，就是碰上这种上下震荡要处变不惊。最后理要做好投资组合的管理，顺势的去买进或者是说卖出，来调整你的投资组合。所以呢，那自己有提到，该怎么挑好公司？那我都把方法放在这本书里面了。另外，我也会举一些比较合适的个股，让投资人做参考。有20档标的都告诉大家了。那另外，你好像有谈到说，这本书里面有一些大家最常问的一些问题，你也有做一些解答。所以刚刚有跟投资朋友们分享说，其实现阶段呢，大家一直在讨论的是说，到底要买台积电，或者是该买0050。那我在书里面呢，先爆了一下，我跟投资人说，小朋友才做选择。我自己的话是这台积电跟0050，我都是有一起买进的。那当然，我们刚刚有提到长期投资嘛，那我是帮我的小孩子，这个时候做长期投资，所以我每个月去做投入，然后买这个台积电买一半，然后0050各买一半，帮我这个投资组合能够比较稳健一点，甚至还带一点成长性。所以是说攻守兼备的概念。可是如果我比较硬要你讲一个答案，就是说0050跟台积电，我钱不够，我只能选一档，你要选谁？好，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对于一般的投资人，就是你不想做研究，然后你比较属于懒人的投资的话，那你就是买0050。像0050呢，去年的报酬率是来到50%，也就是说，你去年初买进的话，躺着继续安心抱着，那你的报酬率是有来到50%以上。那不过呢，台积电就比较适合有做研究的人，因为我们知道说台积电在去年8月的时候，台股大跌1800点，当时我们看到一个历史奇观，叫做台积电出现跌停对，跌停板。所以那个时候大家都很紧张，对不对啊？那很多投资人看到跌停板就赶快把它卖掉。但是如果你知道该怎么样去评估一家公司价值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说那时候才是一个好的买点。那所以对于有研究的投资人，或者是有兴趣喜欢研究个股的话，那你必须得看这家公司它获利的基本面，另外是公司的法说会告诉你获利的展望，你也要好好的把握。所以分成不一样的族群。那讲到这种好股票啊，其实呢，在去年来讲，以 ETF 来讲，有2大王牌 ETF， 分别呢是这个006208跟00915这2档，在去年呢表现很好，那也吸引了很多的投资人去投资。只是到了2025年了，已经涨一段了，2025年还继续可以报警处理吗？那答案肯定是可以的啦。那老牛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有关006208呢，它是富邦台50，属于这种市值型的一个 ETF， 它是追踪台湾50的一个指数。所以说呢，你可以注意到说，去年这个006208它表现得非常好，那当然是因为台股去年持续的上涨。另外是很多投资人都跑去在0050跟006208他选择了006208，因为它的费用率相对来的比较低。不过今年出现2个状况，即将会反转。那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在过年前0050呢，它宣布要调降经理费跟保管费，使用渐进式的方式，导致于说它调降这些金保费率的时候，胜过了这个006208。所以呢，很多投资人就开始想说，那我开始要慢慢买进0050。那另外第二个比较不一样的是，我们知道过完年之后，0050又宣布一个重磅消息，告诉投资人它即将要开始进行分割。那分割的意思呢，就是说它现在一张是200块，那如果它1分5的话，会把股价一次降到40元以下。对啊，入手价哇，不到4万就一张。对，所以从原本的一张要20万，到现在会到这个一张4万块的话，不到4万，会对投资人的吸引力来得非常的大。所以这也是我在看说，今年呢，0050应该有机会会超车
这个006208就是抢购的一个风潮。那另外，当然投资人最想问的，老牛不好意思，我就是去年开始买006208，这样子我要不要全部都把它直接换到0050上面去？那老牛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先不要这么急，所以如果你是目前持有006208的人呢，你可以考虑6208继续先放着，看看富邦有没有再采取进一步的动作，或许富邦也有机会，他把这个费用率再往下调。那或者是说它的一个股价在进行分割，所以它的股价也有可能往下。所以如果你持有的话，那就继续先放着。那第二种呢，就是你现在的话，你可以继续扣，可是你可以改扣0050。哦，你是说006208就停扣了吗？停扣你就先放着你就是转扣这个0050，那费用率比较低，甚至它未来的股价有机会会变得比较低。所以用这种策略来做应对。过去这种个股在进行分割的时候，通常都会涨一波。那你觉得0050也会涨一波吗？个股的部分呢，大家要注意一下。个股的部分，当然，它在分割之前有机会会涨一波，但是 ETF 有一个重要的关键叫做净值。所以呢，你一定要参考这个 ETF 的净值。如果呢0050出现疯狂抢购，导致于说它净值拉高的时候，我们那个时候叫做溢价，也就是你的净值高于你的现价的时候，这个时候出现溢价。那只要有出现溢价，就代表你买贵了。那 ETF 它有一个特性，就是它会回归净值，所以千万不要买贵了，不要大家开始一直买的时候，把这个股价拉上去的时候，你才进去买，这样就比较可惜。很实用的资讯哦。那我想问一下老牛那如果是00915这种高股息 ETF 的方面呢？好，00915大家都知道说去年的表现非常好，主要是因为它的选股逻辑还有它的配息表现也都是不错的。那老牛先跟大家分享一下00915呢，去年的配息表现其实是很不错的。那你可以知道它的选股逻辑叫做先选出这些会配发高股息的个股。所以这样的选股逻辑导致说它选出来的股票都是一些绩优的股票，能够配息，然后低波动能够控制在这个波动里面。另外呢，它还具备了成长性，也就代表说它的持股呢除了可以拿到股利之外呢，右边还可以拿到价差，也就让它在这个2024年的时候表现是相当不错的，一鱼双吃。那很多投资人就在问说，那现在00915到底还可不可以进场？然后，那其实我在我的书里面有跟投资人分享，你该怎么样去对这个高股息 ETF 来做评估。那我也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我的方式呢，就是请你把高股息 ETF 近4季的股利全部加总起来，然后再除以一个7%的殖利率，也就代表说，它这一年来的配发的股息能够在7%以上的话，现在在这个价位买进是属于一个便宜价的部分。那如果说高股息 ETF 呢，它配息只有来到6%的话，那我认为它这个时候算是一个合理的价位。那如果它配息只有来到5%，那我觉得太少了，所以这个时候我认为它是一个昂贵的价位。那大家呢，可以再动手算一下00915它近4季的配息的表现。跟大家爆雷，它目前的位置，你先算了，对，目前的位置呢，其实还是在便宜价的部分。也就是说，你现在买进呢，其实你每一年平均来说都会领到7%以上的殖利率。所以其实现在要去买这个00915也没有晚，对，也没有太晚。它也是可以定期定额来存的一个标的。可以。那当然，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市值型的跟这个高股息的 ETF 它两种比较不同的话，第一个市值型的 ETF 比较适合想要长期投资想要享受这种就是获利成长的一个报酬。可是呢，如果你是买高股息 ETF， 不好意思，请把你的目的是摆在你想要稳健的现金流的一个投资人。所以两种不一样形态的 ETF， 它适合的投资人也不太一样。像老牛讲到这个稳健的现金流，其实这个真的是很多很多的投资人都觉得追求的一个目标。你跟他讲说我那个之后会赚他不要，他觉得说钱放口袋比较安心。对，那所以其实很多人是很喜欢这个高股息 ETF， 只不过怎么办？配进来的钱越来越少的样子。从去年开
开始有降息风，像是这个00929一直缩水到只剩下配铜板价，让大家都很喜欢的这个00878，没有想到呢，最新也从0.55元调降配息到0.5元哦。很多人很担心会不会步上00929的后尘，我们有没有需要换股呢？老牛一样先讲结论啊，那答案当然是不会了。第一个呢，我们可以注意到说，去年有碰上降息风的这些高股息 ETF， 通常都是叫做月配息型的 ETF，像00929就是。对，00929。另外呢，我们可以注意到这些会降息的这个 ETF 呢，通常都是比较新发行的 ETF。那这些比较新发行的 ETF， 它的缺点呢，就是代表说，第一个，它口袋的股息不够发。另外呢，是因为它发行的时候相对在比较高档，它的一个资本利得也比较少一点，所以它没有办法稳定的配出的高股息。它本身没有家大业大，对，然后比较可惜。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不管是00934啊、936啊、940，它的一个配息的金额跟最高点的一个配息呢，都有来到一个拉回的幅度，至少都有一个40%以上的。但是呢，我们前面所提到的00915呢，它跟这些高股息 ETF 比较不一样的，第一个，它是属于季配息型的 ETF，所以比较不影响。第二个，它发行的时间已经超过3年以上了，代表说它的口袋是足够有资本利得的。所以呢，喜欢这个投资00878的投资人，你可以去看一下，它在这个净值上面还有多少的股利是可以发放的，也就是说，它口袋里到底还有多少钱？那我相信你得到的答案应该是，至少超过1年以上，它是可以稳定配发0.5元以上的一个股利。投资人也不用担心说，它这样子1年都只发0.5，会不会太少啊？大家可以注意一下，现在很多上市柜公司都在公布今年到底要配多少股利，所以当这个00878知道这些公司它手上的成分股要发多少股利的时候，它就可以开始调配一下今年股利的配发的情况。说他到6、7月的时候又有很多钱会进来让他配了。对，所以投资人其实不用过于担心的。那你觉得他也是你在2025年这种强势报警处理的名单里头吗？我们刚有提到5档 ETF， 那当然在书里面请大家再看一下878、915有没有在我们的书里面。好，一定要买书来看啊，或者是不要错过我们等一下的抽奖机会了。那我们刚刚聊的是这个 ETF 啊，来谈个股好了。我知道这个老师，我们追踪你的话，都会看到你过去是蛮喜欢中租 KY 这档个股，因为它是台湾的这个租赁业龙头嘛。那只不过在2024年你可以看到它的全年营收已经突破了1000亿大关，创下历史新高，可是股价却有明显的回档，这怎么回事？那展望在未来啊，到底现在是跌的差不多了，还是可以进场了，还是说有进一步再跌的风险呢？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有关中租的看法啊。其实中租这一档呢，实在是害我被骂得非常惨。可是呢，我必须得要说很多投资人看到中租的股价，很多悲观的投资人是看到说，哇，中租的股价从200多块跌到100多块，股价腰斩，是非常的悲观。可是如果比较乐观的人会发现说，看到了，中租股价出现腰斩，他会认为是好便宜的这一个情况。那对于我来说呢，我认为中租对我来说只有一句话，叫做买太少。好，那我一样分享一下我的看法那当然，我们认为说，中租呢，它是属于一个类金融股，刚刚有提到它是租赁业的龙头嘛，它这种公司的行业叫做用钱滚钱，所以第一个我不怕这种有现金流的公司，我基本上我不怕它会倒掉，所以我会去看说这一家公司它的一个获利的表现，甚至说它目前的股价位阶到底在哪里，我们跟投资人分享一下。刚刚有提到中租呢，它已经公布去年的获利是 13.3 元，那也就代表说它目前的股价大概在120元左右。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股价呢是不到10倍的本益比的，算是蛮低的本益比，算是蛮低的本益比。那当然，老牛在过去的书当中也跟投资人评估了一下，公司公布了去年的获利，那另外它也公布了说未来全年度的展望。中租拥有3大市场了它主要投资是在台湾，还有中国大陆，还有东协的一个市场。那不过公司今年的一个获利的展望相对比较保守一点，
预估今年的成长率只有平均大概5%左右而已。那老牛有跟投资人分享过，如果你要评估这种获利算是比较平稳的，甚至它获利只有个位数成长的公司的话，建议你用8到12倍的本益比来做评估。那你可以注意一下，刚刚我们有提到，中租它现在去年获利是13.3嘛，那如果今年还是可能在稳定的大概在10几块左右的时候，那我们来看现在的股价，就是可能是在合理的一个位置。那前阵子呢，股价是有来到这个100几块的时候嘛，那投资人也都是非常的害怕。那不过现在涨到120块，那你觉得现在10倍本益比到底是便宜、合理还是昂贵呢？老牛觉得呢？我觉得当然是合理偏低的一个位阶。等到未来这个公司只要获利成长的动能往上走的话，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最近陆股跟港股的表现特别的好，也就代表说这个公司呢，大家预期他们的一个获利表现有所成长。那只要公司的获利有所成长的话，那它的现金流也会变好。那因为呢，中租它是做放款租赁的嘛，那如果说这些呆账率，只要公司的获利变好，呆账率就能够下降的话，那也就反过来，这个中租呢，它的获利能够得到进一步的成长。现阶段大家看到法说会所公布的一个重要指标叫做延滞率，也就是一个呆账的指标，还在持续增加当中，这是一个潜在的风险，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只是老牛认为说现在算是合理偏低的价格，其实老牛觉得买太少，还可以再布局一点，看投资人喜不喜欢了。对啊，这种公司我是觉得基本上类金融股的话，只要在它落难的时候去买的话，通常应该都能够赚得到钱。因为你觉得它不会倒嘛？对。好，那想问一下，除了中租之外啊，在2025年老牛这边口袋名单可不可以再拿一些股票出来？还有谁可以长抱紧不放？那既然志杰第一次来这个节目，那老牛一定要带一些礼物来送给大家。对，送给大家。那当然在我书里面刚刚有提到20档嘛，那我们来除了刚刚有中租之外呢，我们再拿4档出来跟大家分享。那这4档呢，当然第一个首先就要提到台积电啊，老牛自己认为说今年还是属于一个 AI 是一个主流的一个年度，然后那虽然说近期呢，我们可以发现到说有很多利空的消息，包括说川普要对半导体课征这个100%的关税，那另外还有辉达的财报啊，还有这个Microsoft 对于伺服器啊算力的一个需求的一个减缓。可是台积电告诉各位投资人说 AI 的成长或者是 AI 的这个潜力还是存在的，所以呢，台积电去年赚45块，那法人预估呢，今年有机会赚到55块跟60块。那依照老牛过去告诉大家该如何评估一家公司的一个位阶的时候，你可以用本益比的方式来做评估。那可是呢，台积电这种公司它是属于获利成长，甚至它是产业龙头的公司，那我会建议大家投资人要用20倍本益比甚至24倍的本益比来做评估的话会比较合适。所以如果你去用60块来做计算的话，现在台积电的股价其实还是在合理偏低的情况。老牛自己也在期待说会不会有机会再看到9字头，甚至如果看到8字头的话，那肯定是要买到爆，是不是 all in？ 对。那当然很多投资人会说可是现在都在1000块以上，我到底要怎么买嘛？我就推荐2招最简单的方式。第一个，你可以用定期定额的方式去做买进。对于这种龙头股，它比较跌不下来的，我们就用定期定额方式最简单。那另外第2种方式呢，建议投资人你可以在大跌的时候来做买进。我们可以注意到台股近几年震荡非常的剧烈，去年8月的时候，台股下杀1800点，当天我们看到了台积电出现了跌停的表现，难得一见，真的是难得一见。所以如果你那时候有在跌停板买进的投资人，肯定都有赚，而且都赚爆了。我那时候都想说我要再等它再跌一下，没有机会了。很多投资人也都跟自己一样的想法，再等就没有了。所以呢，大跌的时候，你可以用零股的方式去一点一点的买进，也不会说今天没买到明天就没有了，很可惜。你就用零股的方式分批的去做买进就可以了。那第2家呢，一样也是跟 AI 有相关的叫做台达电。那我们知道说呢，AI 这个趋势当中要注意的就是能源的管理，包括怎么用电，智慧的用电，
那包括怎么样做节电能源管理的部分呢，台达电是龙头股所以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另外呢，其实我在很多节目上面都有跟大家分享台达电，那大家必须得注意台达电去年的获利表现已经公布了，上半年是台达电的一个淡季所以大家对它不要太期待。可是下半年开始出货的时候，获利开始提升的时候，大家就要特别注意。AI 的部分讲完了，那大家都知道说川普又来了嘛，那川普来了，他进行这种贸易战或者是关税战的时候，影响的就是很多都是这些电子股，包括了台积电、台达电，一定这种做外销的公司都会被影响到。那这个时候建议大家要去找内需的股票，也就是在台湾自己国内的股票。那我在书里面有跟大家分享一档叫做卜蜂这家公司，那大家都知道它是属于食品股甚至是说呢，它的营收来源主要是鸡肉还有饲料的这个部分卜蜂呢，它是一家获利非常稳定的一家公司。那这家公司呢，相信我也不用再特别说了我每次到 Costco 都一定都会去买他们家出的这个鸡腿，我到 Seven 也看得到，对 Seven 都看得到嘛所以它是属于一个算是生活的概念股那去年的获利呢，跟这个股利的表现其实都不错所以呢，相对来说比较稳健，而且对于这种贸易战、关税战，对这种内需股来说影响比较不大所以投资人就比较不用太担心。那我们讲了科技股、传产股，还少了什么？金融股。好，那金融股呢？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老牛最喜欢的一档金融股，叫做玉山金嘛。那玉山金呢？最近开了法说会，告诉大家它获利又创新高了去年的获利来到 1.63 元。那当然获利创新高呢，大家就要注意一下股利的部分了到底表现会是如何。那老牛自己呢，也帮投资人估算了一下今年有可能的配息情况。那我自己认为说，虽然说它的获利创新高，不过它的股利政策可能相对还是会比较保守一点，所以我目前是预估它的现金股利会来到 1.2 元，股票股利是 0.2 元那这种情况下呢，其实是跟去年配发的情况其实是差不多的。但是呢，老牛喜欢玉山金，主要是因为它叫做有吃又有拿的金融股，会发现金股利，也会配发股票股利。那公司获利创新高，代表说呢，公司其实还是有成长的潜力的。那他愿意继续发股票股利的话，老牛都会继续买进玉山金，甚至持有玉山金的。很多投资人要问什么时候可以买嘛？那这边策略稍微比较不一样一点因为呢，我们知道说刚刚提到电子股这些龙头股，你可以用这个定期定额，甚至是大跌的时候买进那可是呢，因为玉山金它是属于金融股，它的波动比较小一点，所以很少出现大跌的情况，一定会出现下跌的情况，叫做除权息的情况。所以玉山金呢，我最喜欢是在除权息之后来开始慢慢的买进。你是在除权息之后买？对，慢慢买进。在往年它是每年都会填权息吗？它的填权息的情况比较不固定，但是基本上刚有提到一个重点，复习一下，金融股不会倒。用钱滚钱所以不要管它有没有填息，它只要股价在偏低的时候，你都可以去做买进。老牛，你这回给大家的这些推荐的一些值得长抱的好股票啊，我个人觉得就是一种营养均衡的感觉，就是电子也有啊，传产也有，金融也有。那不管说碰到什么盘势，比如说电子比较低迷的时候，可能我们的传产就可以上来救我们，或者是整个大盘都比较不佳的状况，或许金融股又是一个撑盘，所以你们的整个投资组合就不会一下子整个都一起跌下去，然后要等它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爬上来的感觉，还会有一些好的标的可以在那个时候适时的救你支撑的感觉，我觉得很棒。非常谢谢老牛今天的分享，我觉得老牛的投资方式真的是非常棒，简单易懂，很稳健，适合一般的投资人来学习。那我们讲到今天的重点部分呢，老牛有觉得说像是高股息 ETF， 包括像00878、00915都是还非常适合定期定额来进场的一个标的。那如果是讲到这个配息缩水的问题的话，他认为呢，其实在6、7月就会有股利的活水进来了，也可以让这些相关的高股息 ETF他们更有活水来维持这个稳定的配息。那另外
外呢，讲到这个市值型的 ETF 的部分啊，老牛也谈到最近大家讨论的很热门的这个0050 vs 006208之争。他认为呢，这个0050啊，最近推出的这几把刀真的是蛮杀的，所以呢，或许一些006208的投资人可以考虑来停扣，改买0050。只不过呢，也不用太过着急啦，因为006208或许它之后也会出招来反制。另外要记得哦，要买0050的时候，不要盲目的追买，因为盲目的追买，你可能就会买到溢价了。而另外呢，最后他谈到一些在今年2025值得来长报的这些强势股方面呢，包括像是中铸 KY， 还有台积电跟这个台达电、卜蜂跟玉山金，都是老牛非常非常推荐的标的。那以上这边提供给大家啦。没有忘记，我们今天呢，影片一开始有讲到要抽书的部分。今天呢，这个股海老牛2025强势抱紧股要抽出3个幸运的得主哦。方式非常的简单，这个节目组真的很佛心哦。这个方式呢是只要在我们的影片下方留言说抽我要老牛的新书就可以了。那我们的留言截止时间呢是在3月12号，在3月13号的时候就会抽出3个幸运的观众朋友，然后我们会把书再送到您的手上。如果你们有什么想要问的问题，想要跟我们讲的话，都欢迎在下方留言。那我是志杰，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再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股民想知道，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